Hello, QQ 英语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于文文，欢迎大家收听我的私藏歌单。新专辑包含了哪些曲风？新专辑里面收录的很多歌其实跟我以前的风格也不太一样，比如说像 Beautiful 这首啊，就是一个 R&B 的曲风，那像刺猬这一首呢，又是一个唱跳的曲风，还有很多大家比较熟悉的于氏情歌，所以这张专辑呢算是比较多元化的一张专辑。英文歌也有一首，也是已经发表过的 Nothing Can Stop Me， 我还蛮喜欢这首歌的编曲的，也是希望未来能够有更多的时间去多创作一些英文的歌曲吧。在录制这张专辑的过程当中呢，我还是会延续我之前一些录音的习惯，比如说不穿鞋呀，让自己尽量去放松啊，还有一些歌曲可能还是我在录音棚当中即兴创作的，也是有可能的，比如说我对一些歌曲的旋律啊还不是很满意的时候，我可能就是会现场改，把它改得面目全非，跟我原来写的都不一样了，也是有可能的。停止，你向前飞驰，爱戛然而止。虽然现在工作比较忙了，但是呢，创作对我来说还是一个习惯性的动作，就是我，不管是睡觉啊、吃饭啊，我可能随时随地，有灵感的时候都会记录下来，所以跟我忙不忙其实也没有太大的关系，都不会影响我创作的时间的。给大家安利一首私藏歌单中喜欢的歌，那肯定是安利自己的歌啦，比如说像影子啊，还有很多大家比较熟悉的于氏情歌，都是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作品。假如我流落荒岛只能随身带三样物品啊，那我想带橘子、橙子跟菠萝这三个东西。不知道为什么的，可以去看一下最近一期的马上要上的你好星期六。用一句话来总结自己的2022年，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充实，满载而归，非常幸运也是非常幸福的一年。但在这里呢，我也希望2023大家所有人都能够越来越好。希望你们喜欢这个歌单，快快点赞收藏吧。我在过往停止，你向前飞驰，爱已成往事，我不再偏执，做回你影子，永远不会消失，却不属于真实，再选择一次，还做你影子。